大家好，我是金鱼爹。今天我们要一起看的是《赛道狂人》。本影片为观影心得，不做剧情讲解，但影片后段为事实解析，多少会牵涉到剧透。我会在影片右上方做暴雷提醒，非常建议先完整享受看电影的乐趣以后再回来哦。故事描述1960年代，福特汽车的销售节节败退，于是有人提出让福特参加国际赛车，以吸引战后婴儿潮的购买欲。在企图收购法拉利失败以后，亨利·福特二世决定自己打造自己的赛车。他找来了由迈特·戴蒙饰演的卡洛·谢尔比协助。这位曾征服利曼大赛的车手，现在是一个小车厂的老板。他和他的王牌车手肯迈尔斯要在极短的时间完成夺冠的目标，但这却是别人花上数十年的成果。这是一部王道剧情、娱乐性质满点的电影，的确提供了我们不服输、扭转劣势的好故事。当然，里面的夫妻共患难的知己情深，男子汉的拳头见真章，大企业内部的尔虞我诈，以及坚持到底的逆转胜，都在提供了吸引人的元素。导演詹姆斯·曼格将各个元素拿捏的比例恰到好处。电影讲述的是赛车，而且专注于某几场重要比赛的过程，摒弃了流水账式的蒙太奇过场，让电影的进展更加流畅，更让角色的演出、赛事的华丽与紧张感都更加饱满。这也成就了一个口碑与票房都亮眼的电影。迈特·戴蒙与克里斯汀·贝尔两个影帝级的演技，自然是功不可没的。他们饰演的角色，一个圆融，一个火爆，但在如此不同的性格之中，包装的却是相似的固执，对求胜、对正道、对理念的坚持。当外在给予层层压力与嘲笑时，相信彼此是最好的黄金组合，让两人挺过了低潮，最后赢得了荣耀。接下来是电影的事实解析，因为牵涉到剧透，这边就先做一个防雷线，前方雷区高能，请注意。克里斯汀·贝尔为了诠释片中的肯迈尔斯，不但特别跑到赛车手的专门学校去学赛车，还特别从为富不仁的福太样一口气在7个月内减去32公斤。迈特·戴蒙在戏外曾问克里斯汀怎么减肥的，克里斯汀回答根本不吃。恩佐·法拉利于1930年末曾效力于阿尔法·罗密欧的阿尔法车队，但由于无法取得主导权，而常常与上级公开对立，导致被开除，并且在4年内被禁止使用法拉利车队的名称。福特要求车队的主导权，自然不能同意自己的宝贝拱手让人，再加上一点家国主义的影响，不希望自家的好技术流落到美国人的手中，导致了并购的破局。利曼24小时大赛于1923年开办，由于必须维持长达24小时的专注力，因此对车辆、车手或者是车队而言，都是一场严苛的考验。利曼大赛在经过了14次的路线修改以后，目前全长为 13.629 公里，其赛道有许多的直线路段可以达到车辆的极速，但也因此发生过悲惨的意外。90年代以后陆续加入了弯道，因此90年代前的车队设计方向都会以降低风阻系数以达到其最高速。GT40 就是以增加马力并减少车重达到目的。片中的利曼赛道则是分别在5个场景取景而成的。片中有提到 GT40 的命名是依照其车身高度40英寸而来，而片中为了要重现1960年代的赛车，剧组找来了部分真实车辆的车格，然后再拼装成可以上路的车，而 GT40 则是购买复刻版复制的车辆。虽然人可以取得真正的 GT40， 但那已经成为收藏家的宝物，当然舍不得拿出来摧残。然而剧组仍需手绘数百个轮胎，以符合当时的厂商标签。部分可以买到的老爷车，如肯迈尔斯太太开的那辆车，他们有时也必须承受车辆突然抛锚而影响拍摄的状况。片中的车祸场面不是利用电脑后制的，而是细腻安排设计的实摄场景。1966年，肯迈尔斯在赢得戴通纳24小时耐力赛与塞布林12小时耐力赛后，连同利曼大赛，肯迈尔斯原本有希望成为有史以来第一个赢得3冠王宝座的车手。这一段的确是因为福特高层的要求，导致肯无缘3冠王。同年8月，也如电影中，肯就因为测试福特的 J-Car 时，因为意外而上升了。
原本巧许部落林有客串演出，不过最后戏份却被删掉了。片中里艾科卡1963年提出参加赛车的构想，并说007詹姆斯庞德没有开过福特汽车。这一段是用来调侃福特后来的确赞助了詹姆斯庞德的电影。1965年的霹雳弹以及1971年的金刚传，庞德在片中都驾驶了福特野马。亨利·福特二世还在霹雳弹中客串演出。真正的里艾科卡则在今年7月离开人世。电影中卡洛·谢尔比似乎孑然一身，但事实上他结过7次婚，其中几任还发生在电影的1963年到1966年之间。电影中卡洛一车多卖，实际上真正的卡洛更上一层楼，他会将车换上不同的涂色，让人以为他有多辆车可卖。肯迈尔斯实际上也被公认为是个有礼貌的车手，而不是如电影中愤世嫉俗的样子。片中打造 GT40 看起来都是谢尔比的 Cobra 负责的，但实际上福特的团队从初期构想到完成，也都付出了不亚于2人的努力。我们习惯认为某某一世为父，某某二世为子，但亨利·福特的儿子是埃德索·福特，亨利·福特二世是其孙子。片中的主要3场赛事都具有带动剧情的功用，像是强调肯迈尔斯与卡洛·谢尔比2人对比性格的 SCCA， 也将2人完美契合的理念带入剧情。戴通纳的赛事，卡洛用身家押宝肯，最后肯也证明自己的能力。最后的66年利曼大赛当然要来一个完美的结局，不管是福特胜了法拉利，卡洛信赖伙伴而不再唯唯诺诺，还是肯终于懂得人情世故。片中有2场开香槟庆祝夺冠的隐喻，一场是65年未上场的肯与妻子茉莉以汽水代替香槟的庆祝，另一场是肯上场前对卡洛做出摇香槟的手势。但事实上，摇香槟让众人淋香槟浴是开始于1967年。1966年利曼大赛后，福特的车手接过香槟却不慎喷出。到了1967年，丹格尼夺冠后灵机一动，仿效了前一年的喷香槟庆祝，造成了大流行。而本片剧末的试车手丹格尼是由其子艾利克斯·格尼所饰演。卡洛与肯在现实生活中从未大打出手，电影利用此冲突升级的方式，加强2人之间的情谊与后来相互谅解的转折。但电影里面2人大打出手时，也可以特别留意，为了要营造2人内心的惺惺相惜，拿到硬的物件都会丢弃再重新拿过。片中还有一些虚构的事件，像是1965年，福特的确是因为齿轮箱问题未完成利曼大赛，但当时的车手正是肯迈尔斯本人，因为福特其实并没有针对肯有任何意见。至于片中令人想抓来扁的里欧比比，则是虚构出来的2人角色。由于电影里面部分偏离事实的描述，让观影前做了功课的我，总有大美国主义意识形态作祟的感觉，而无法完整入戏。但这仍是一部由好剧本、好演员、好导演、好团队拍出的诚意电影，值得推荐进电影院好好感受引擎声浪扑面的临场感，也是一部鼓励人心的励志佳片。关于电影我们就说到这边，既然都看到了最后，就帮忙点个订阅、喜欢和分享吧。感谢收看这一次的金鱼爹看电影，希望下次可以跟你分享更精彩的故事哦。我们下次见喽。